大家好，我是邱平，我现在在湖北利川的农村呢。我现在站在一个小的四合院里面，大家不要小看这个建筑啊，已经有100多年的历史。从这里看到呢，这个房子呢，全部属于木头结构的，是穿斗式的，也就是说没有一颗钉子。它这里呢分为2部分，一个是我们的主房，外表看起来只有3间，但是呢，里面是5间，也就是说明3暗5。这2边呢是厢房，厢房又有与众不同了，变成吊脚楼了。所以这个地方呢，既有传统的房屋，又有那个吊脚楼。今天就来这里探索一下，顺便找一找现在还住在这里的人，了解一下这个房子的故事。整个建筑是建于民国初年，坐西北向东南，占地面积呢差不多900平方米，建筑面积呢700平方米。正屋是明3暗5，地基呢高出厢房2米，厢房为4列3间的吊脚楼。正屋后面呢还有个碉楼1座，基本上那个整个这些房屋啊都处在那个碉楼的控制之内，相当于碉楼是保护的嘛，特别是碉楼上面还有一些射击孔，它全部是用砖头结构的。那么以前嘛，怕土匪过来，所以上面就有一个相当于是保护的。那这个地方呢，是叫做李家老屋。从这个保留下来的房屋也能够看到，李家当年也是地主出身，修建的房屋也是比较豪华的，特别是在那个时候就有这么规模的。100年的房屋能够保存成这个样子，还是非常不错的。这里面现在还有人居住。我们先看看主屋，这里呢属于堂屋，堂屋2侧呢相当于就2个房间，这样看起来是3个，但是呢里面呢是总共是5间房的，就是可能说这个左右2边的房子里面还1间。这个房子明显看得出来呢是有一定的年限了。保护文物，人人有责。大家见过这样的老房子没有？挺有特色的。我是见过，因为我小时候我们家也是属于木房子，然后后面90年代才重新兴建了砖结构的房子嘛，基本上那个时候都是一样的。这个主房相当于是在2米的地基上面建造的，下面这些巨大的石头就是相当于地基，要从这个阶梯走上去的。那么2边的厢房就是吊脚楼，看到没有？下面放了很多东西。吊脚楼其实房间也很多的，所以这里呢相当于就是一个四合院形式的。它这个2边的吊脚楼啊，还有点不一样。这里有一个像 L 型的，那旁边呢是没有的。旁边那边吊脚楼就直接出去的，然后入口是在那里。整体这个房子呢100多年，大家觉得如何？这一座老房子逛了一圈，全是木头结构的，上面基本上是看不到钉子的，因为那个时候建房子穿斗式榫卯结构，基本是用不着钉子。大家见过这个东西没有？这个就是一个挂钩挂东西的，特别是农村以前弄那个灌糖啊，就要把这个放在梯子上面，然后人用力扯，就相当于是发酵类似的。但现在基本都是买嘛，用机器。我现在是站在厢房这边，2边都有厢房，这个属于吊脚楼，后面呢是有房间。那么其实呢，我们来简单说一下农村人的生活。打个比方说，我这里是一户人家，对面是一户人家，早上起来就相互打招呼，然后有时候呢吃饭呢就端个碗在这里吃，相互的大家聊天。农村嘛，有什么事都会相互帮忙，远亲不如近邻。你像打个比方说，过年弄什么东西或者摆酒席也好，基本上都是邻居在帮忙。那么这里以前属于地主生活嘛，地主的主人就是在前面的正房，那这2边呢是
他家里的一些亲属来拜访，可能住在这里。现在我们去吊脚楼看一下，因为整体刚才也说了嘛，吊脚楼比上面的主房是相当于矮2米的，只不过呢，它下面是空的，所以就看起来是平行的一样的。那么一般这种吊脚楼有什么作用呢？大家看看，放很多柴火。农村啊，很多人还是烧柴火的，包括我们家，尽管说有煤气，但是有时候也是抄柴火。柴火炒的菜、做的饭都很香。为什么现在说农家乐这么火，就是这个道理。那这些啊，明显的看得出来，全是木头做的。刚才一开始说了，它这里是属于穿斗式的房屋，是看不到一颗钉子的。因为在古代建房子用木头的话，基本都不用钉子，除非特殊情况。可能很多人没住过这样的房子，但是呢，我们老家刚才说了，以前有这样的房子，我在很小的时候住过，后面呢可能7、8岁吧，就换成砖的房子了。刚刚看到旁边的吊脚楼是放了一些木材杂物，那这边的吊脚楼是什么呢？就是家禽。我们也知道，吊脚楼有个好处就是说，下面养了一些东西啊，如果有外来人的话，在以前嘛，有土匪或者那外来人，他这里呢就会马上提醒住在上面的人要注意，所以呢，它这个也起到一个防御性的作用。我在网上查资料的时候，看到资料说这里住了一个人，就在前方那个厢房里面吊脚楼上面。我们现在就找一下那个当地的阿姨，在上面，向她了解一下这个房屋的历史。由于可能我们是属于陌生人，这位阿姨呢，她不太愿意，最终呢，我们也没有打扰人家。整个这个地主庄院已经有100年的历史，称得上是百年老屋。但是以前的那些地主呢，不知道去哪里了，如今就剩下一位阿姨在这里居住，在这里守护着。通过这些外表的建筑，大家应该也能够发现，这座房子当年是非常豪华大气的，里面的装修呢，摆放呢，可能也非常的豪华。其实现在能够看到100年前的这种老屋啊，都非常少，因为我们平时看到很多都是砖式结构的。在利川这边，古建古迹非常多啊，有很多古墓，还有很多这些老式的房子，比方说大水井的，还有这里的李家老屋，还有在其他地方的项家老屋等等。